4只小波龙啊！哎，拔断了。我吃的这只是公的，虾线，白色的虾线，看来它已经饿了很久了。今天就清淡一点。没有调佐料，屁股里面还是有一点肉的。它这个头就没必要开龙头了，里面是有点虾黄，还是蛮香的。再来吃一只。这也是公的。我们这边开海了，然后渔船已经就是陆续就是出远海了，已经陆续走了。今天早上我们这边码头就是放鞭炮，这2天台风都没办法抱走了。清蒸的，放了一点蒜蓉。2只波龙应该饱了。